会展公司的报价还是太高了，告诉他们，必须再降30%。可是欧总，那边价格已经咬得很死了，刘总说根本谈不下来。那你就告诉他们，以后不用再合作。但是说话一定要婉转，而且你要暗示对方，欧式每年有那么多的大型宣传活动和门店包装，还有新品推广。如果他们同意我们的条件，集团很可能会把后3年的活动打包给他们。欧总，这种事情都是刘总跟那边的老总直接谈的，我们这边够不到呀。我上哪儿找他们说去啊？欧总好。刘总，会展公司那边的价格还是太高了，务必再降30%。欧式未来3年的所有大型宣传活动，可以当做条件打包给他们。这个价格真的已经是最低了。好，既然这样，那就换会展商。欧总，换会展商没有问题，可是那也就意味着目前定的4个场地全都要换了。只换会展商不行吗？欧总，您刚接手，可能还不太了解情况。现在是只要用这4个场地，就必须要经过这个会展商，而且目前最适合的就是这4个。如果全都不用了，那花精力找其他的场地可就麻烦了。照你这么说，现在不用都不行了。是啊，现在只能看看能不能在其他的地方节省开支了。场地不降价，我哪还有地方节省开支啊？欧总，您先别着急，原本这个价钱就是做不下来的。欧阳那边这几天怎么样了？他从各个部门都调了人去他那边，说是要重新策划宣传秀，但是到现在也没什么进展。欧总，出去。我先出去了。你这是什么态度？陈哲不管怎么说也是销售部的经理，你作为公司的副总裁，就用这种态度对待下属吗？你将来要怎么服众啊？行，我错了。我来就是想问问你，预算还能不能再加一些啊？不可能。可是不加预算根本就做不下来的。那我也无能为力呀。去年的预算就超了，今年只能这么多了。我总不能把明年的预算拿到今年来给你用吧？那既然如此，你干嘛把这活交给我啊？我也没有想到你会接啊。真够倒霉的。本来我能跟男朋友去度假的，现在被调到小欧总这儿来，天天加班。关键是有什么意义啊？你再怎么样也不可能降低预算吧？场馆的费用、人员的费用、服装的费用，都已经最低了，还怎么降呀？再说了，这种事找咱们来做，咱们这群虾兵蟹将的能干什么呀？顶多也就打打下手。那关键所有的环节不都是各部门老大去谈的吗？把咱们困在这有什么用啊？你还抱怨呢？要不是今年你们策划部方案预算超了，至于搞得大家都这么神经紧张吗？什么叫我们超预算呢？我们之前超预算的时候也是跟你们财务商量过的呀。你们财务部是批了的，现在搞成这样，你们心里没数？
什么意思啊？你们今年的预算财务部原来是批了的，那为什么到我们就不批了？为什么到了小欧总就要按照原本的预算做啊？这我们哪知道啊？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吧，大家都累了，回去养足精神，明天继续。林明啊，您刚接手，可能还不太了解情况。现在是只要用这4个场地，就必须要经过这个会展商。原本这个价钱就是决定下来的。我总不能把明年的预算拿到今年来给你用吧？那既然如此，你干嘛把这活交给我？我也没有想到你会接。休息会儿吧。李明啊，你这辈子最艰难的日子是什么时候啊？我这辈子最初的记忆是在孤儿院，孤儿院的2楼，左边数起第5个窗户，因为那个窗户正对着孤儿院的大门。在那儿的时候，我每天都会垫着脚趴在窗户前面，看着门外。我就希望有一天，我妈可以回来，带我离开那儿。我每天就在那儿盼着，等着。曾经我一度以为，那段时光会是我一生当中最艰难的时刻。后来，我爸领养了我，带我离开了那儿，给了我一个家。但是我从小就有先天性心脏病，我爸为了治好我的病，把他所有钱都花光了，还借了很多外债。他没办法了，就把自己饭店的工作辞了，开了这家大排档。每天天不亮，他就要去进货。可是我每天一睁开眼睛，都能看到他提前为我做好的早餐。那时候，我只有在放学的时候，才能在大排档见到他，因为他实在是太忙了。在我的记忆里面，我爸的衣服永远都是湿的，手腕每天都贴着膏药。
一个跟我没有一点血缘关系的人，愿意给我一个家，愿意当我的爸爸，还为我付出了那么多。可是我什么也帮他做不了，一点都分担不了。那种无能为力，是我认为这一生中最艰难的事。我还以为你会说跟陈哲分手的时候呢。你在法国流浪街头无家可归的时候，难道不艰难吗？完全不会，因为这些都是我自己的事情，我扛一扛，就都过去了。从我18岁起，可以打工赚钱替我爸分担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什么艰难的时刻。我的好朋友思雨跟我说过，人不管遇到再难的事情，都不能丢失了自己，要学会跟自己说对不起，更要学会对自己说没关系。说的特别的好。怎么着？我们家小欧总遇到人生最黑暗的时刻了？别幻想，在我欧阳的字典里就没有这2个字。这就对了，这才是你嘛。为刚才梅雅同学说的话点赞。今天正好有时间，请你俩吃大餐怎么样？好啊，走着。不好意思，稍等。喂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过来。不好意思啊，真的很抱歉，不能请2位吃饭了。临时出了点状况，我得赶过去处理。怎么一说请吃饭你就有事儿啊？哎，这不是我的风格好吗？回头一定补上2顿 ，OK？拜拜，梅雅。拜拜，小黎叔，你快去忙吧。